不是所有的人都能一直在等，不是所有的情都能维系一生。许多的名字越来越模糊，许多的心情越来越陌生。不是不想念，而是怕自作多情；不是不怀念，而是怕再也回不到曾经。一生中总会有一个人忘不了，却再也不会去打扰。有的人只剩下了一个名字，却怎么也舍不得删去；有的情只留下了一段回忆，却无论如何也不能忘记，不敢打开回忆，只怕往事滚滚如潮，不敢重提旧情。放不下的牵挂只有自己的心知道，只能远远的看着，静静的守着，深深的祝福着。也许这就是缘分最好的结局，彼此爱过，疼过，怨过，伤过，一切又回到了陌生，却再也抹不去来过的痕迹。任四季交替，不忍时光飞逝，爱过的心灵，痛过的泪滴，却一直深藏在心底，未曾远离。不联系不代表不想念，不提及不代表不想起。有情有义的人都不会把彼此真正忘记，相伴过的往昔已然是一生的美丽。唯愿你过得比我好，缘分总有不期而遇的惊喜，亦有不说再见的离去。变化的是心情，不变的是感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